耶诞佳节即将来到，封滨乡公所为了陪伴乡亲度过温馨的欢乐耶诞，十五号晚间在封滨乡公所前广场举行了耶诞的音乐市集，由乡长亲自下场带大家健康动一动，还邀请乡内的青年组成的临时乐团、舞蹈团，以及乡内的基督教长老教会以及天主教堂诗歌合唱团来报佳音，场面十分温馨。而县长徐祯蔚特别加码摸彩品，期盼大家可以一同度过快乐的耶诞节。封滨乡公所与乡民提前欢度平安夜，日前特别在乡内办理圣诞装饰的比赛，让各村充满了浓浓的圣诞佳节气氛。圣诞快乐！圣诞快乐！教会教堂组第一名港口基督教长老教会，第二名港口天主堂，第三名浸埔基督教长老教会。乡长江丽婷表示，公所精心安排耶诞音乐市集，邀请了乡民一同参与，感谢县府经费上的大力协助以及代表会全力的支持，让大家都有机会摸到奖品。所以我非常非常的高兴你们的到来，因为所有的活动有大家的参与，真的会让我们的活动是非常的丰富。再来，我也非常的高兴，这一次的活动除了是圣诞节，还有我们的布置竞赛以及我们文件站的成果展。我刚刚还没有开始，我就一个一个到文件站来看，我真的觉得我们封滨乡文件站的长辈，你们的技术和你们的手工哦，真的是已经升华到可以拿出去卖了。所以我常常在讲，我们封滨乡要像一家人一样，我们要彼此的关心，彼此的相爱，我们没有所谓的一些纷争，我们说没有所谓的一些攻击，因为我们知道我们封滨乡是非常有爱的一个乡，我们封滨乡是非常有仁慈的封滨乡，以及友善的封滨乡。活动当中，封滨吉祥物飞蛾、虾蛾以及圣诞老公公等卡通人物都成为了大小朋友争相拍照的焦点，而活动也特别结合了乡内原住民文件站、智慧手环成果展的摊位，推广封滨水牛美食摊位，以及封滨乡邀请各村十家摊位联合展售，让大家一同听音乐、品美食。封滨乡公所的这场耶诞晚会是吸引了千位的乡亲冒着寒风一起来到封滨乡公所前的广场，唱诗歌、敬拜、祷告、赞美主，大小朋友一同感受浓浓的耶诞气氛。记者林杰，封滨乡采访报道。